小珍啊，有一些女孩子看起来很有气质，像个女生一样，但是很多行为举止哦，其实这做起来就是很紧汤哎。哦，你有切身之痛是不是？我就有一次去参加那个朋友的婚礼呀，对啊，然后就看到一个女生，哎，真的头发披肩。啊，真的还蛮漂亮，很有气质。然后在喜宴当中，她也都没讲什么话，然后吃的也很少，然后就很有气质这样吃，都没讲话哦。但喜宴快结束的时候，她突然开口讲话，她就问大家说：“啊，请问你们都不吃了吗？”对，大家说：“哦，我们吃饱了 ，OK 了。”她就包包哦，就开始拿了塑胶袋，拿出来以后。一道一道的装起来啊！太好了，我可以包回家吃了。哦，所以你在婚宴上有遇到小优是不是？哦，小优就是这样的。哦，我还以为张秀清才会。哦，两个都是。不浪费是美德啊，好事啊。我也是这么觉得，我觉得这样不会暴殄天物，这样很好啊。那我就随口就问一下说，哎，那你请问一下你是新娘的朋友还是新郎的朋友？他竟然回我说，没有，我只是路过而已。啊？那你金母汤呢？哦，这个贪小便宜要到这个程度吗？我就问，对观众朋友，女生呢就是应该摆脱审味当女神，还是其实没得惊啦，就要无惧形象的做自己好自在呢？欢迎收看今晚开战吧！首先欢迎大大咧咧的神话女孩。神话是。很少讲话，没有啊，就大神话啊！你看小佑的洋装，你就知道，这不是就是这不是就过年阿静身上会穿的那一件？秋冬新款，跟东北大水一样。没有，所以它是浪漫韩式，而且她的发型就是金氏媳妇儿那个年代的。有，紫薇尔康。对，好像琼瑶那个年代。对啊，对，你看她把头发这样。我这边就是那种最懂女人的那种审味鉴定。其实我也算是省男呐，我很节省啊，所以我审味其实也蛮重的。省到现在50岁了都还膝下无子。真的。其实我在外面不大敢乱打小孩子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怕打到自己的小孩。你想太多了吧？你的子子孙孙不大部分都在墙上或者垃圾桶里，都已经在卫生纸上都已经变精灵。艾菲老师，其实大家都有说哈，女生要懂得做自己啦，但是其实气质也是很重要。有些真的漂漂亮亮的女生，可能一笑或是一讲话，哇，怎么就大大咧咧的这样？对啊，那有些女生就是打着像洛奇这样。对。然后一笑嘴巴又很大。对，还有些女生呢，就打的可能个性直爽的名号。嘴巴大的女生，其实打的个性直爽的名号，在大庭广众之下呢，抠鼻子啦、挖脚趾啊，大肆的喧哗。这个会让周围的人真的是看得会非常的尴尬。所以一开始就要问问大家了，个性太直爽啊，不计形象的女神，就是会让男人们看得想逃吗？这一定的，还用问？真的。其实也不止男生，有时候女生看到审味很重，女生也是会会觉得那也呢。而且有的女生那个香水味道一不对，那个审味就出来了。那个味道是很老的那个香，很重的那种古早味，勾扎鼻耶。到了那个明星花，类似那一种，蚊子都不敢靠近的。真的，有的女生那个味道很年轻，那个身上那个味道，哇！有一次我经过国贤哥旁边，还闻到那种樟脑油的味道。究竟到底是真实不做作，还是其实你就是飘着审味？不要再误会自己啊！今天我们就来检视一下啦，就是每一个段落我们都会票选出，飘审味的哈，就是幼云那边就有审味的贴纸啊，也太多张了。我们四个来投票，看鉴定他们4个，他们3个，对，幼云也是审味很大。你刚刚不是才说她变漂亮？她笑声比较，也跟小钟很像。你笑声怎么会这样子？她笑声很大，每次我在后面蕊稿，她都这样。真的有这么好笑吗？哇！然后她也是跟小钟会倒钩的啊。对，我们吸都是。黑姑把笑
你要赶快改哦，否则审味很重。我有一次在那个联美歌厅也是啊，在后台，然后也不知道谁带了一个女生，这样很漂亮、很有气质坐着，然后就一直看我。小哥那边讲笑话，那边讲，然后大家就笑得要死，他也是一直忍哦。像猪一样，这审味重，这不让他审味啊，审味十足，猪味。叫太。那个不简单，那个要做不好弄哎。太好笑啊！不过网友对于那种审味行为到底有什么看法？我们问一下幼云。情报站大调查，今天由特派员幼云出击，透过 Lowy AI 大数据搜集网络讨论声量与关键字，带您掌握最新趋势。马上来看一下。那我们就根据 Lowy AI 大数据关键引擎，我们就看一下松个五辣的这个1秒大神行为有哪些呢？好啦，就是当街瞧奶、走光鸡突呢，还有赘肉感。你们有遇过这种不计形象的行为？哎，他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你吗？大婶不会鸡突啊，鸡突不都年轻人才是鸡突？对啊，在家里女生应该很少会穿内衣。对啊，年轻女生在家里鸡突还 OK 啊，那你如果大婶，真的大婶，你到底要一直说你老婆到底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说我老婆？听得出来听得出来。你们刚说这个大神，我觉得大神跟自信呢，应该只有一线之隔。我觉得我们不是大神，我们就是自信。对对，我们就是有自信呀。你给我去把那洋装换下来。秋冬新款，秋秋冬新款，你不要这样讲他，你不要这样讲他。男生看得懂这种洋装吗？看不懂，我真的这个鞋子看不懂。人已经不好看，还穿这样，你不觉得很仙吗？不是要看人穿，看人。对啊，这是可以的啦，这可以。这太诚实了吧？因为我要讲我的自信的故事，因为你知道现在嘛，我们常常就是要带孩子去这个度假放假嘛，然后通常呢就会找那个亲子饭店。你知道亲子饭的标配呢，就是要有一个泳池。那泳池呢，你就会看到小孩在泳池里面玩，你就看到一整群的妈妈呢，全部都是长袖，然后戴帽子，然后戴口罩、撑伞。没有一个妈妈会下水去玩，可是我跟你们不一样，我就是呢一定会穿上比基尼，我小孩呢在水里面，我呢就会下去拍出水芙蓉。你知道什么是出水芙蓉吗？就是他在水下，对，甩头发，对，然后手还要这样，然后拍出这个波纹，你知道吗？讲出出水芙蓉，就已经审味。年代感了。我刚也傻眼，这4个字。对，反正就这样嘛。结果你知道你要拍这个，你起来之后你会有个状况。刚才不是有什么乔奶吗？这会有个状况，就是你起来你的比基尼的泳裤呢，通常就会卡到。哦，吃屁，会卡下吃进去，对，吃进去。天哪！那我们上岸，我们还是必须要弄小孩。那是上卡音吧，叫自闭嘛。对，卡到我们都说没有，你就跳一下拉丁舞就可以出来了。跳一下。我跟你讲，他有时候卡很紧。对，卡到缝里面。对，所以呢，我就还是要起来，还是要弄小孩。我就弄小孩的同时，我就要拉嘛，把他拉出来。结果呢，我老公看我到我这个动作，他就非常生气，他说全场不只是那些妈妈在看你，连躺在那个椅子上面那些爸爸在话说，全部都在看你，真的是很要不得，很丢脸。我就觉得说奇怪，我就是有自信，我运动的很累，我想因为你泳池上来之前就要在水里先先拉好一下。我跟你讲，我们没有办法这么优雅，因为你看到你的小孩可能快要，你都在那边给我拍出出水芙蓉，你有在管小孩？所以我必须要赶快去救他，然后一边拉。是自信。若琪呢，应该算是省位最少的吧？那你才新婚呢？对，因为我算是我的省位是来自于生理现象，就是因为我肠胃是属于比较发达，加上我是屏东人。屏东的妈妈，这跟屏东人有关系啊？对呀，太远了。有真的，因为比如说家里吃饱，我吃饱，只要没有打嗝，妈妈说，哎，你没有吃饱，我就会打嗝给她听。她说，哦，你这样吃饱，就代表说，哦，她把女儿喂饱。我只要没有打嗝，我肚子会凸出来，就这边会胃凸。然后可能跟森达在一起以后，对，会胃胀气。然后森达就有一次听到我打嗝，才刚在一起，我想说打嗝是自然反应嘛。他说打嗝有时候真的忍不住，没有，他就说你打嗝可不可以小声一点？可是打嗝就怎么可能会小声？不可能。而且有时候嗝会连嗝。对，笑起来了。你现在捏鼻子，要暂时停止呼吸才可以。我有这种经验，会一直嗝上来。是不是？尴尬是
有时候隔完还有那个，比如说刚那个刚气，对不对？对那个刚蒜味啊或什么的，韭菜味啊，食物的气。好，那我们可能就省会又出来了。我开始改了，我为了爱我可以忍，不打嗝会开始改放屁。可是你放屁的时候，上面出不来就从下面出来，对对对。然后可是你放屁的时候，那个味道有时候是没有味道，我就不会讲。可是有时候有味道，我就会说，哎，不好意思 ，excuse me。连英文都讲不好，有点省我味哦。放屁了这样。然后有一次在那个玉林哥的那个餐桌上面，大家吃的很开心嘛。然后吃一次，你知道惨了，又忍不住就直接放出来了。然后那个屁真的是有点臭。然后我说 excuse me， 大家憋气哦，憋气，洛奇放屁了这样。然后森塔就说。好了，他这时候他就帮我说话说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洛奇把大家都当成家人，所以他比较自在一点。餐桌上那些人真的就是人都很好，玉林哥就说没关系，就是你就自然放，我们就多吸多健康这样。对，所以你就觉得有一个长辈在，你就觉得哦自己放的会很安心。他现在在隔壁录影，你可以过去跟他聊。狂放，过去放给他听。我教你一个方法，因为你想真的想放就 B box。在你在吐这个屁的时候，把屁放出去，哦，对，这么干，就听不到了。我教会很棒，大学大家吃一次啊不，奇怪，没有，就是我突然想要 B box 啊，专的 B DJ。我这个方法我会用啦，然后可是我这个人也是真的憋不住，有时候你真的太想要上厕所，我就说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我要去大便了这样。然后森达就说。哎，他回到家就会训斥我一顿。他说：“你不要在外面讲说你要去大便。”我说：“讲大便有什么怎么样嘛？”他说：“你要说小很失礼呀，如厕了。”对，然后你不能，你们两个人都很奇怪。所以我现在跟大家讲说，不好意思，小女子要去如厕了，就会比较有气质。他说我去上个厕所就好了，去洗手间，对呀，要跟他洗手间是不是？反正就直接点说我要去撇条。我去撇个条，老娘撇大条，不是撇小条。我教的那么清楚啊！因为他会纠正我很多，就是在那个文字上的时候，我就比较直接，就会想要讲什么他就讲什么。他说你不要这么直肠子，所以我现在讲话就会比较稍微温文儒雅。他可能会觉得带你出去没面子，对，讲话这样说我要去大便，一个女生她会觉得没面子啊。如果这是你另外一半的话，你会觉得丢脸吗？我觉得我会希望他讲我要去如厕。比较去大便，跟朋友听，我觉得大家在吃饭，你讲大便，大家会联想在一起。我觉得你很勇敢，都还敢讲，我都直接放了，然后就说他。对呀，所以我觉得另外一半，我觉得这样会造成很大的影响。所以像我之前出外景，然后跟一个女明星也是长得非常漂亮，然后结果我们要去 check in 的时候，不是我跟她而已啦，你的表情好像只有我跟她要去 check in，因为你讲的好像只有你跟她去 check in，我不是祖雄啊。喂，就要去 check in， 可是那个我们的企划没有先把那个饭店先弄好，那变成说他昨天又熬夜没睡觉，那变成说就在拉比，他一开始是坐着，后来他是整个躺平，然后睡着。可怕的是他睡着就算了，他还打呼，打呼之外呢还流口水，然后很多那个走进来，哎，那个不是某某的，开始这样脱，哎，我就赶快帮他拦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很难看，我赶快拿我的衣服把他脸这样遮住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太不计形象了吧？比大婶更大婶。该不会是尾鱼？不是，哎，你干嘛讲出来？不是尾鱼啦。可是我觉得大家有时候都污名化我们了，我们真的就是不做作。对对，像因为大家也知道，就是我从初代来，我的个性都是哈哈哈哈这样大拉拉的这样子。对。就因为我最近有请了一个助理，比如说我录影，他就在外面看我这样子，然后后来有一天我录完影，因为那天我是穿裤裙。然后呢，我那天录完影，他就是很生气的这样说：“你知道你刚刚笑的时候，你倒在旁边，我们都看到你的大腿了，就是因为我是整个这样子，哈哈哈哈，因为我太好笑的时候，我就会这样子。然后那个裤裙大概这样，我确定是有安全裤的，就是不会露出来，不会走光。他说你没有走光，我们都走光了，因为呢，他说工作人员这样分开，然后呢，我一倒，他们全部这样。”原本有一排人，连他们都不想看这样。原本一排人在录，因为那一段可能很好笑，这样，就我一叫哈哈哈，这样，还发声音，很怕不能打牌了，所以对，然后我就被我的助理训斥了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永远选对边。今晚
满开战吧，让你总是被称赞。新形态互动式综艺节目，快来订阅，按下小铃铛哦。小铃铛哦。